最近天气不稳定，常常落阵雨。落雨和行驶当中的小火车车牌在民族路的大路顶，车来来去去真危险。多好有一名骑车的巡逻员警发现，立即一支车做警示，协助驾驶刹车到路边，避免交通塞车以及发生危险。落雨和行驶当中的小火车车牌骑在民族路的大路顶，车来来去去真危险。嘉义市南门派出所环境组防卫骑机车巡勤，发现车辆挡在大路中，应该迅速排除。无讲第二句话，立即以警机车停在后面做警示，在雨中协助家己一个人的驾驶塞车，刷往路边。因为这个民族路吼，这个车流量相当的大吼，那民警诶嘛算巡逻啊，主动来发现。主动来帮忙、如果说没有远景哦，来将车辆协助移至哦，那民众站在路旁也不知道要怎么办，那又刚好就下着雨、所以说我们远景主动帮忙哦，让民众感到很窝心，那也让这个车流量哦很迅速的来排除这个拥塞的情形。落雨天视线不好，后面的车辆小寡无注意，就真容易发生追撞的情事，而且又搁失控交通占空时段，协助车辆避开阻碍，使交通恢复顺畅了后，驾驶感谢环境的倒三工，连忙请修车厂来修复。嘉义市政府警察局第二分局分局长甘延明表示，警察不只是打击犯罪、维护治安，更是人民的保镖，适时伸出援手，主动积极协助需要的人。为民服务，最新新闻，蔡碧彤，嘉义市采访报道。